伤愈归来的张常宁和曾春蕾的状态，会影响到女排在亚运会的发挥吗？状态这东西很难说，状态来时打哪支球队都是无敌的存在，状态糟糕时，不管怎么打都觉得会影响了发挥。伤愈归来的张常宁和曾春蕾状态未打满血。目前亚运会14人大名单已公布，伤愈归来的张常宁和曾春蕾继续披上战甲为国争光，但他们的伤势会否影响他们的状态，从而影响到他们在亚运会上的发挥？大家都知道，张常宁因为肾积水手术到现在已经久别战阵达4个月，这也是他时隔9个多月再次回归女排。6月24日，江苏女排与塞尔维亚女排在常熟进行了一场热身赛，张常宁手术后首次登上赛场，但表现一般，不少球迷注意到宝宝似乎胖了很多。在北仑集训的时候，张常宁和主攻的专项训练中出现了体力跟不上的情况。从最近集训的视频可以看出，张常宁似乎瘦了下来，不再是嘟嘟脸，这一切都在说明张常宁的状态正在回暖。而曾春蕾作为老将，也是因为伤病缺席了女排赛事联赛中前几个分站赛的比赛，直到德国站她才宣称回归。然而在打了德国站和南京站总决赛之后，曾春蕾的表现很一般，到最近的集训，曾春蕾表示自己现在正在不断地找回状态，不断去解决暴露赛事联赛中出现的问题。女排两位大队员的状态尚未满血，至于他们现在的状态恢复了几成，相信郎平在经过这么长时间的观察，心中应该有底了，不然也不会让他们出战亚运会。球迷也不用太担心，亚洲强队也就日韩泰，即使张常宁和曾春蕾的状态未能达100%，也不会影响到女排的夺冠决心。加油吧，中国女排！